安良寺地点吼，啊，阮从高雄中都北极点，迄个北安点吼，啊来到啊本庙吼，北极点吼，先天上帝吼，啊跪罗吼，啊希望咱先天上帝啊香火带动着北安点，诶上帝讲香火红尘飘着落下，啊大家当平平安安顺顺利利啊。即个众贤男进入，大家会当合家平安上香，再上香，三上香，好，所讲的拜拜。